比赛开始，首先获得球权的是主场作战的深圳。这个机会判断的不好。山东这边防守还是挺积极的，及时的补到了传球的路线之上。这一球呢，裁判第一反应把球权给了山东，但应该是莫泰碰出去的。应该是莫泰碰出去的。萨林杰面对应该是王汝恒的防守，后仰着完成了中距离，手感不错，假的掩护拆开。李梦豪这防守很好啊，没有失位。上队的进攻篮板球再打，14秒的时间还剩下8秒。陶汉林接球之后呀，萨林杰上来还是晚了。萨林杰开场之后手感不错啊，命中一个3分球。连续2次的挡拆，没有机会。身体对抗够强硬。萨林杰持球，4-5号位的挡拆，顾全再掩护，这是个错位。李梦豪吹的是出界球啊，李梦豪想要强打丁彦雨航造成犯规啊，但是呢球权吹的是一个出界球。给了一个进攻犯规。于涛是一个这个防守型的后场啊，他会不断的给对手施加压力。你比较年轻，这个脚下也勤快。假传真攻自己来，没有打进。我们看商队的转换，迅速的给到禁区，再往外传，好机会，小丁先出界。那这样呢，山东队连续2次进攻都是失误啊，1次进攻犯规，1次出界。现在这个边线确实啊，这个空间有点狭窄。稍微往后一蹬地的话，就很有危险，就踩到边线的。李梦豪空中接力，于德豪的传球，深圳现在7-2领先。相对怎么解决进攻问题呢？两人落位不好。转换，3-2，于德豪2+1打住。这是转换的时候呀，这还是就像您讲的，脚不够快，够有能量，冲击老将。对。那如果罚球命中，开局要是10-2，于德豪这球传得漂亮啊。那防守早就松开了。这个很清楚的观察到了防守的位置啊，篮下已经出现空当了，就没有必要再到强侧去接球了。直接往空中一扔，李梦豪的身高臂长包括弹跳这是没有问题的。莫老，开局这个山队只得2分，是因为对手防得更好，还是因为他们没有打到自己的强点手中呢？我觉得他这个山东队一开始的进攻有点停滞，而且依赖于这个突破分球的比较多，就是有球进攻，我有球了，我去进攻的人再全军投入，那么其他人
特别是无球人的移动啊，稍微比较慢啊，是略显得慢了一些，就衔接上出现了问题。嗯，跟深圳相比啊，深圳的无球移动还是更好啊。10-2开局，又一次没有能够完成。也坐住，要用体重坐住打莫泰，这是先犯规。莫泰有一个手部的夹手的动作。看来还是深圳队在这个休息期间是休息的比较不错的，嗯，因为不用来回坐飞机啊，是不用舟车劳顿啊，毕竟主场啊。再找萨林杰，聂宇航来防，有没有夹击？有夹击，传出来，顾全底角三分命中，上队叫暂停。莫尔岛到现在为止呢，山东队开局是2-13落后着。嗯，这次暂停里他们需要去改进的点在哪儿啊？我觉得首先要减少失误，那么连续的两次失误包括两次的误攻，你两次误攻都没打到点上，而且，嗯，包括丁彦宇航的这个边线踩线，这种感觉就好像这个队伍没有打到点上，没有人家上来已经挂上五档了，嗯，那么我们这边才挂上二档，慢慢起诉啊，就是说这不在一个节奏上，我觉得应该在注意力上和这个控制节奏上要做好一些。嗯，他们现在的问题更多的还是在进攻问题，看看他们得分怎么去解决。对，没错。这时候是不是可以考虑，比如换一下外援的设置，让莫泰先下场，然后让这个带动进攻能力更强的劳森上场。劳森上来之后，看起来或者说似乎从过去的经验上判断。应该更好的能够一是完成持球突破，二是他能够给队友去输送更多的机会。通常来讲，这是不是一个比较就是比较直观的一个选择？先换人，嗯，看看换人的效果。嗯，没错。但是现在深圳队上分比较快，那必须要把这个比赛停住。嗯，让他去把这个速度降下来，或者节奏去慢下来。嗯，那么换人呢，起到的效果还不如这个暂停效果好。嗯，可能会通过这个暂停去换人。嗯，那但是必须要把这个比赛先停住。嗯，还是莫泰在场上，我们看暂停回来进攻上的变化是在哪儿？莫泰跟丁彦宇航的挡拆没有挂住，小丁自己来，感觉这边持球单打太多了啊，又是一个投篮不中。火，15-2，孟铎单打，篮下这是个机会，喂，陶万林没有把握住啊，被李慕豪干扰，转换，夏林杰三分线外抢一个，三分再进，18-2，得换外援了啊，夏林杰确实啊，开场就疯了。小丁打成犯规，如果你进攻打得不顺的话，其他点没有人来站出来接应的话，光突破是没有用的。嗯，感觉而且这种球该得分的球总是会出现一些投不进啊失误啊，而且你在这个退防的过程当中找人速度比较慢。嗯，尤其是针对于重点人，那么我们看到这个萨林杰在快攻当中能这么从容的选择投三分，就证明找人的速度是比较慢的。嗯，相对的防守，相对防守也是，在退走的过程当中没有及时的去找到人，罚球不中，第一罚不中。我们看山东队这边是换了外援，现在是换上了劳森，换下了莫泰。下坐，漂亮的脚步啊！篮下再打中，
有点一顺百顺的意思了，现在多剪开花了。是八零篮下造成犯规。深圳队的防守的收缩速度还是挺快的。今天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只要说是丁彦雨航一拿球突破的话，周围都是人。嗯，这个是很难去有空间啊，去制造出很好的机会的。小丁这球很难啊，迎着防守，但是命中了三分。这完全是个人能力啊。是。漂亮。嗯，深圳队的无球啊，整体性要比相对好得多。贾成掩护，贾成拉开，贾成是有中距离能力的，第一次出手也没有能够命中。喂，这个起步对手一变向啊，身位上就越过了贾成，可是萨林杰这一点有点摁不住啊。深圳法国交换的，好，大家欢迎十一号。你看这个球，李梦豪也是看到了防守出现的一些错误，这种给身前空切了。深圳队现在更依靠整体，当然萨林杰的个人能力出色，但是他们彼此之间的呼应很好。山东队啊，在上一次暂停之前，更多都是莫泰自己处理，然后这个小丁自己处理，还是打两人配合更多一点。整体的这个参与感还是差了一些。对，没错，深圳队呢，他在半场落位进攻的这个空间拉开的比较好，而且球传到一侧以后，利用背掩护往里空切的这种形式非常非常的多，也是在考验山东队的防守，你要及时的选位，及时向球的方向去协防。豪森太深了，这个位置直接突到对手怀里，深圳队又是转换的机会，孟铎持球用力量顶开了张辉，再打进，26-6，20分的分差了，本场比赛最大分差。确实，山东队这第一节的得分啊太少了。我们看，误攻的很多，是，有点着急了已经。到现在为止呢，深圳队的命中率高达90%啊，山东队不足20%。山东队继续走马换将，换上了张春军。深圳那边呢也上了沈子杰。两发全中，22分的领先优势。第一节就进入22分的这个优势的话，后面就是山东队这个坑挖的有点大了啊。但是好在呢，刚刚打了半节球啊，还有足够的时间往回再救自己。白浩天上场，传球找到萨林杰，拦下沈子杰，这个彼此的呼应太好了啊。深圳队虽然大比分领先，但是并没有这个太多的勉强攻。先犯规啊，不是一个投篮犯规。双方提前换上场。朱权下场休息，对于深圳来讲，这半节打得完美啊！
抢过，不让接球，篮下空了。吴科没传，吴科被封盖了，24秒为例。感觉就山东队的进攻现在被切割的很碎，彼此之间根本形成不了联系。没错，而且他这个球呢，感觉没地方传了，嗯，没有办法去延续自己的进攻配合，包括他们习惯的打法挡拆呢，利用挡拆之后的一些突破分球啊，现在深圳队防的都是比较好的，找不着机会。这是吹了张春军的犯规。何忠勉也已经成为一个老将了啊。哦，这是要给谁啊？给一技术犯规给凯撒。凯撒对刚刚对张春军和何忠勉这个判罚不太满意，一直在场边跟裁判去沟通，应该是给了一个技术犯规。这是怎么了？这是你不知道这个凯撒教练在挑战什么？他是想去看这个录像回放，但是这个犯规是应该不会给你回放的。是给了替补席，给了不是给，应该不是给凯撒教练，好像是给山东队替补席一个计犯。可能这也是凯撒教练争夺的一个点，就是你给的是谁，什么原因，可能觉得不太清楚，所以在跟裁判在发生一些讨论与争执。这样呢，深圳队就又得到了一个罚球的机会。陈子杰三分线外持球，我的天啊！孟铎犯规。你看这个，宁可我付出犯规的代价，也不会让你起诉啊。不让你起誓的。深圳方面的取消方案，顾全上场。顾全再重新回到场上，26分的分差。这第一节的进攻有点冰封啊，这是。而且我们看深圳的得分，第一节还有4分20秒的首分，已经得到32分了。是，又一次投篮不中。深圳队白晓天推速度，就算是一节比赛你得32分也算是高的了。五，白晓天突破，沈子杰补扣。这个分差有点越拉越大，有点止不住血的这个情形了。劳森自己个人强打命中。10秒钟，
还是交到萨林杰手中，无球给到了何忠勉，何忠勉外线三分，哟，打板命中，这个球员什么都顺，现在一顺百顺啊，真是太顺了啊。现在是本场比赛的最大分差29分啊，天哪，是怎么样的一节比赛？现在兄弟们每个点都充满了自信啊。确实我们承认啊，在篮球比赛当中会有一些运气成分存在，嗯，但是这个这么一边倒的这种运气很少见啊，很少见。基本上出了机会就有的进球，是只要上篮筐，这球上篮筐基本上就有得分。夹击，相对全场的这个压迫，朗福德给到篮下，哎呦，李慕豪篮下再扣篮，30分的分差，我不断拉开这分差呀。又被干扰了，吴科选择并不好，何忠勉冲击造成犯规，站上罚球线，如果罚球命中就是32分。32分，我真是有日子没看这么大分差的比赛了，好像这历史上也没有几场吧，嗯，甚至是没有这种一上来第一节我就落后30分去了。是，而且这个就是深圳队打的呀，高兴归高兴啊，不忘整体啊，彼此之间的搭配还是这么好。对，而且他在全场破全场防守的时候，看得很清楚，嗯，利用传球去把这个全场进攻全场防守给破了。是，并没有因为你改变防守，我就瞬间不知道该怎么调整，应对的还是很清晰啊。我们也可以看出来，凯撒这边呢，在运用一些防守的变化，包括换人的一些变化，想阻止这种比分继续拉大，这个方式方法是很正确的。嗯，但是就是没收到效果。对。小丁，持球个人能力，沈子杰扑出来了啊！现在是双塔。沈子杰跟李慕豪都在场上，加上小外援朗福德、白傲天以及何忠勉，所以篮下呢，深圳队并不吃亏。李慕豪中距离没有进，这是山东的机会，4-3转换，小丁还是冲到禁区，哇，这球太难了啊！挑战现在篮下的高度，但深圳现在篮下有高度啊，这么挑战也不是很好的选择。没错，现在李慕豪和沈子杰两个人在内线，其实是占很大优势的啊。嗯，转换的机会，老三上球很快。其实深圳队这段时间里啊，一旦如果进攻不顺的话，或者进攻不中的话，这个商队可以推速度的，因为对手两个内线回转换回不了这么快。那当然也看商队的防守到底效果怎么样。10秒钟。何忠勉突破分球，白浩天空位的机会，3分，32分的领先优势。这一节甚至怎么投怎么进啊，3分球5投5中啊，就是每个回合基本上都有得分，是甚至是上篮也能造成一些犯规。险些失误，失误了又。2-1，福德传给沈子杰，这个只好在背后推人犯规。哟，这是打到眼睛了。我们看看，这是吴科拍到了沈子杰的哪儿啊？这是，吴科有点沮丧啊。哦，直接拍的脸，这个有可能给一违体啊。
这是直接打到了脸部啊。好、哦、裁判也是非常谨慎啊、嗯、看怎么判罚，有可能追一个啊，啊，给的是违体，那这样对于山东队来讲又是雪上加霜，是。这个确实就真不知道该怎么往回追了，因为这个分差有点太大了，15-20分我觉得还可以追，奔30几分去、嗯、虽然说后面还有很长的时间啊，你有3节的时间去挽回这个局面、嗯、但是毕竟这个分差啊你太大，以后面的比赛打得会很累很累，嗯，哎呦，6投6中3分线外，哎呀，我们看这山东队换上了，先看这球，吴科3分打进，山东队换上了隋冉呢，这个之前伤停很长时间，这场比赛是复出了，最后一攻，山东队应该要压时间了，我们看最后一个能不能投3分啊，嗯、一节得50分，有点可怕啊。都在等7秒钟，哎，自己运丢了还行啊，嗯，7.5秒，老孙也是抬头看一下时间，再给吴科，这一次3分没有，但是篮下的张春军抢到进攻篮板球打进，这样的